第三題係數學，九百
垂以三十三等于几多？系啱，答案正确，三十加五十分。第一题，中国有几多个自治区啊？五个，啱嘅，加五十分。粤普对照，请用普通话讲出十三。大声少少，好，时间够啦。好啦，正确答案应该系陈山。咁，动作题，请早两位女同学嚟啦。都是听完要求之后才可以出发，或者做动作。收集五包纸巾，开始。我手就在那里。好，可以顺利完成。
作者啦，封刘芳平啱，加20分。英文题 ，Spell the word mountain。時間夠啦。正確答案是 mountain。中學題340份除以87等於幾多咧？加20分。
上兩點之間的一段稱為第四組，這段是原係鴨家魚頭。对不起，错了。
四組。E 係乜嘢咧？請你講出。符係啱嘅。咁我哋咧而家藉住咧呢個時間咧，
城、刘永聪、叶成泽、贺宝顺。Okay.